一人一句，打造全民女神。我开始一个新的生活，我是希望可以在全世界人面前每一次。我从小就很羡慕你啊，你想做什么就去做。你真的变得越来越漂亮。Thank you。今晚有人终于要跟喜剧出街了哦，大家把零零的啦。我想在我还可以选择的时候，选择做回我自己。请完美哦。